好，那么因为大家都是以简报居多，老实讲啊，我自己很少用简报，因为我已经脱离那个年代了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大部分都不会用简报来做教材，但是呢，没有关系。您如果说这个简报您要这样用的时候，怎么办 ？OBS 里面要怎么把它拿进来？您可以从下面这里，在这个地方加号。有没有发现有个叫视窗截取？有。那但是重点在于说，今天您应该不会给同学直接看这个吧？很多时候是不是在投影片直接播放，对不对？你就直接做投影片的播放。那这里呢，我从这里播放，是不是进到屏幕画面了？那这个对我们 Windows 来讲，其实它是两个视窗。你看，我现在把这个打开。在这里有没有发现有两个视窗，一个是不是播放全萤幕的，一个是软体的，所以我进 OBS 要抓哪一个？要抓这一个。好，你抓这个的话虽然也可以，但是这样人家看到其他的嘛，所以呢你现在了解了之后，也就是当我进到全萤幕的时候，你不能按 ESC， Escape 的话是不是就退开播放了？所以我按这个键盘上，我用另外这个笔袋，你可以用这个 ALT， 就是应用程式的切换嘛，加上 TAB table， 这是一个方法。另外你也可以按微软那个 logo， 用那个 logo 加 TAB 也可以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按微软的 logo 加 TAB， 看起来比较炫一点而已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跟我那个传统的是一样，所以我可以利用这个方式，或者最简单的你就微软 logo 按一下，有没有跳出开始？这样是不是切到别的应用程式了？我就可以回到 OBS。好，回到 OBS 这边来，我来增加它的视讯，视窗截取。那我就进到这里来，好，给它一个名称。OK， 这里您看有没有发现有两个，一个是放映的，一个是编辑的。嗯。所以我是不是要找放映这个？点好了，有没有就看到画面就进来了，这样我就可以拿到下面了，那我就可以现身一下喽。我看一下我们讲号，在这里，这里，好，这样子，那这个高度下来一点，这样有没有？那我顺便补充一下，万一您的拍片的现场就刚好上面这边绿幕到不了，要怎么办？裁切一下。怎么裁切呢？你看我点到这里哈，点到有视讯截取。您看这边，平常刚刚大家脱曳是不是都脱曳这些点？这样是放大缩小嘛？嗯。对，那我要裁切，请你搭配这个按键，就是刚刚那个 ALT Alt。所以你按住 Alt 不要放，我从上面这个点一拉。这里有没有变裁切了？那有裁切那一边会变绿色的，会变绿色的，这样子就看得比较清楚了哦。所以如果说万一你有需要裁切，我就裁切一下，等到旁边，这样就 OK。那以我这个背景来讲，其实可能放到这边是不是就去的效果不是很好？你就需要怎么样再回头来调整一下，点到它，我按右键，是不是回到滤镜里面？对，我就进来里面哦。因为其实每个人的什么肤色。你的衣服都会影响到去背结果，好，都会影响到。所以呢，我重新回来这边，因为刚刚这边我们没有认真讲嘛。你看我的脸的旁边是不是有点绿绿的？所以我们要调的其实只有这三个：相似度、平滑度跟这个溢出这个部分。最主要的就是所谓的相似性，也就是说你平常在调这由上而下，你不要跳着调。好，先把相似性调完，再调平滑度。你看我调相似性。上来一点点，好，这样，这样子，越多有没有人就不见了？对，这样会去掉，对不对？太少，这绿幕要回来了，所以我就稍微拉拉拉。那这个地方它是主要的，就是主要的。那旁边如果还缺一点点的平滑度，就是你边缘，就是我们那个影像的边缘，太多也是会不见的，好。你就不要让它产生这种夹夹西这种。如果有这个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有没有觉得我有点半透明的感觉？
这样有没有比较清楚？这样不 OK 对不对？所以太多了，我拉回来，尽量不要有那个夹夹皮这样子啊。好，这个这样有没有比较正常一点？有。那下面这个呢？往右边变 OK， 往左边变拆解位。所以平常我大部分就是往这边调，这样有没有效果就比较好一点了？好，当然你的大小啦，还是要跟你的那个适合一下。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您要做简报的播放就 OK。如果你看我这样开始录制，因为有些老师其实是不习惯自己看着自己讲，因为他比较习惯看同学讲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把它切换到简报这边。现在我真的很久没教 PowerPoint， 我有点不太会，但是我只会播放，有没有？虽然我刚刚现在这个方式看不到自己，对不对？可是在录的画面会不会有自己？有。会，而且我很认真的看着镜头哦，只是你没有看到而已哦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这边讲完了，我就回到刚刚那里哦，回到我们的 OBS 里面，我把它停止录。好，停止完了，一样是从这边先重新封装一下，你就来浏览。它预设的档名呢，都是照日期，哦，都照日期时间，所以应该会还蛮好找的。你就可以从这边按一下，好，重新封装。封装完了，我们打开显示录影这边，我们重点再给各位看一下。你真的不习惯，就是自己面对面的，就是关掉。不理他，其实就有点类似我们老师应该都有用过 Power 那个 Evertable PowerPoint 对不对？有点类似那个概念哦。你看我到后面有没有发现人还是在上面？这样烟还来捣乱，忘记了。这样我有认真看镜头对不对？可以齁，好 ，OK。这样有了解了，所以如果说你想要用 PowerPoint 的话，你可以像这样子，哎，其实也可以很轻松，对不对？不要看着自己。老师录的时候比较不会觉得尴尬嘛，好，那你也可以用最轻松的方式，因为我们这个用 OBS 最大好处就是，你如果真正去虚拟摄影棚录影，你会不会紧张？会，因为不是老师平常习惯的场域，老师习惯场域在教室，在你的研究室，对不对？那你就在那边自己关起来，不是，不用自己关起来，就是只要外面贴一个内容二权不扰，因为有人抠抠抠。你就要重录一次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就要录影中，请勿打扰。OK。